你看看那个鱼的肚子里面吃了什么东西？我上次看那个海那个海豚还是哪个，吃了一堆塑胶。我们跟汇丰银行合作大概是从2003年到现在已经是16年了。从早期对于湿地的照顾，然后我们就是把整个概念扩展到海岸湿地这样的一个部分，特别是珊瑚礁这一块。这是汇丰第4年支持这个禁滩的活动。那这个活动特别有意义的地方，当然是在于环境的保育。其实我们汇丰银行呢，从以前就对这种社会的责任很重视，提倡所谓的环境这一部分。一老最后啊，水对他们来讲最重要，所以他们关渡地区见面打招呼是用这一句话。从来没有看过湿地是长什么样子，还在湿地的里面很舒服。平常大家不是都有做垃圾分类吗？为什么到了下游的时候这么多？现在可以让他们学习这件事情，那长大那或许就会有一些比我们的作文更好。以后还不要用那么多垃塑胶袋呀？要。啊，那以后就这么做分类啊？要。所以我想说今天的话真的非常的高兴，我们能够从事这么有意义的活动。尽地让爱传递，尽水尽地让爱传递。尽水尽地。